清水羊排。炖了一个半小时，特别烂乎。但你们知道我忘买什么了吗？可以说少了一大灵魂啊。太香了，嗯，我买韭菜花的，啊，煮羊排的汤。比外面卖的都好喝，我觉得你们可以回家试一试，真的，就放点葱姜啊，蒜，放两个大料，再来点料酒，小火开盖炖它。